胃火口臭，肝火口苦，肺火咳嗽，心火失眠，分享5种灭火中成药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陈大夫。当你出现口臭、口苦、咳嗽、失眠等症状时，其实就是上火了。很多人一听到上火就赶紧喝三黄皮，但是你知道自己哪里上火了吗？今天中医陈大夫在这教你辨别五脏之火，用哪几种中成药来灭火，让你不再为上火而烦恼。第一，胃火。如果你出现牙龈肿痛、口臭、便秘、燥热、小咳等症状，这可能就是你的胃火旺盛导致的。胃是消化食物的，如果你胃不好，吃进去的食物就会不消化，然后堆积在那里，慢慢的就会在体内腐烂，这个腐烂的臭气就会随着消化道反到嘴里，形成口臭。这个时候就可以参考牛黄清胃丸来清胃泻火、润肠通便。第二，肝火。如果你出现眼睛干红、有红血丝、眼角分泌物多，同时还会有口干口苦、失眠多梦、脾气暴躁的，在中医上来讲，肝开窍于目，眼睛是肝脏的窗户，只要肝脏有任何不适，眼睛就会发出信号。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参考龙胆泻肝丸来清泻肝火。第三，肺火。如果你经常咳嗽、卡痰，而咳出的痰颜色发黄，同时还伴有胸闷、咽痛、口干、口苦等症状，这大多都是因为肺火旺盛引起的。在中医上来讲，肺开窍于鼻，咽喉就是它的大门，所以一旦肺火旺，就会在咽喉上表现出来。这个时候你都可以参考清肺化痰丸来降气化痰、止咳平喘。第四，心火。如果你有舌头发红、口腔溃疡，而且有时候会便秘，也很容易出汗，经常性的失眠、睡不着、心神不安等症状，这个大多都是因为你的心火旺盛引起的。心属火，开窍于舌，如果心有不舒服，就会表现在舌头上。这个时候你都可以参考黄连上清丸来清热解毒、降心火。第五，肾火。如果你经常出现头晕耳鸣，有时候还有口干、烦躁、失眠、盗汗等症状，同时会伴有腰膝酸软、遗精，这大多都是因为肾火旺引起的。中医上来说，肾火旺就是肾阴虚导致的虚火上犯。因为人体内的精液具有滋养作用，肾阴跟肾阳是相互制约的，它们在一起可以达到一个阴阳平衡的状态。如果肾阴虚了，阴阳就会失去平衡，从而导致阳亢、虚火旺盛，这就是中医说的阴虚生内热。这个时候就可以参考利味地黄丸的滋阴补肾。今天的内容就讲到这里，我是中医陈大夫，每天分享健康知识，给你带来健康生活。